香港特区政府11月11日宣布，11月23日起实施回港易计划，允许身处广东省或澳门的香港居民，在持有新冠病毒阴性检测结果的前提下，回港后可豁免强制检疫14日的安排。申请回港易计划需要符合四个条件，包括必须为香港居民，14天内需身处香港、广东省或者澳门，回港当日或前三天进行核酸检测且结果呈阴性，预先取得回港易计划预约名额。在计划的初期，我们决定了在深圳湾的口岸就订立一个每日3000个人的名额，每日3000个人的名额，而港珠澳大桥的口岸就会有一个每日2000个的名额，就服务呢在从这两个口岸回港的人士的，就是说11月18号就可以开始预约，每个礼拜的星期三预约，就開放到星期五，就是預約下一個星期的7天的任何一天的出行的。第二點呢，就是因為方便到可能有一些長者或者是有一些小朋友，他可能和家人一起來到出行呢，那這些預約系統呢可以容許那個主要那個18歲以上的申請者呢，就加三位人士呢一起在他的預約申請裡面的，就是說一次呢是可以預約4個名額的。第三點就是那個陰性的核酸檢測報告呢，是需要在粵港和港澳兩地互認了的相關的醫療機構那裡獲取的。香港特區政府同日宣布，香港與新加坡雙邊航空旅遊氣泡將於11月22日開啟，是香港首個航空旅遊氣泡。航空旅遊氣泡旅客必須於出發前72小時內接受兩地互認的新冠病毒測試，取得陰性結果，並在出發前14天內沒有到過新加坡或香港以外的國家或地區。两地旅客必须乘搭专属航班，航班班次会逐步递增，首15天每日一班抵港，其后因应实施情况增加至每日两班，每班机现在200人。我们可以在今天宣布那个具体的安排。香港和新加坡的航空旅游气泡是属于一个专属航班的方式去进行。我们很高兴可以在这里宣布，就是这个航班正式会在11月22号是启航的。在双方防疫工作做好的大前提之下，我们希望是在恢复两地跨境航空的往來是邁出一步，這個是香港首個與外國達成的航空旅遊氣泡，不單只是關乎兩地人員的往來，亦都反映兩個政府是希望在面對這個疫情的持久戰之下，可以是逐步有序地重啟經濟的活動。香港特区政府食物及卫生局局长陈肇始当日在现场谈到，香港四间新冠病毒检测中心筹备工作大致完成，分别位于鲗鱼涌、油麻地、沙田和元朗，将于11月15日起正式投入服务，检测费用为240港元。